其实一枚火箭跟着他一起冲出大气层，再一路伴随他回到地面，哎，应该会很少吧？但前提是你要么得是奥特曼，要么得是孙大圣。可惜这两者你都不是，怎么办呢？哎，至少还有猎鹰九号为我们提供了一个虚拟启程的机会。自从 SpaceX 开始回收火箭期呢，它就一直在致力于向我们展示火箭从发射到回收的完整过程。如果你曾经看过的话，相信会有一种身临其境的感觉。哎，不过这种身临其境在早期的时候呢，是经常掉链子的。哎，尤其是到了真正该高潮的时候，当海上回收平台开始在猎鹰九号的反推发动机的冲击下震动起来，火焰进入画面，我们期待着火箭马上就要站稳在摄像机前面时，哎，彩条出现了。画面凝固了，信号不合时宜的丢失了。哎，像不像是电视剧放到两个大 boss 刚刚要放出大招，就直接黑屏出字幕？30分钟以后，当屏幕再次亮起时呢，胜负已定。至于中间发生了什么嘛，大家自己猜去好了。反正我的预算是省下来了。SpaceX 看起来也是这样的。当信号再次接通时，我们已经看到猎鹰九号站在甲板上了。最关键的那部分呢？哎，不好意思啊，信号可以暂停，它可不能暂停啊，已经完成了。所以 SpaceX 也是为了省预算吗？当然不是，如果它真要省，那干脆从一开始就不直播算了。既然要直播，就不能漏掉任何一个画面吗？更何况还是触地瞬间那么重要的画面呢？所以实际上啊，这是一个工程难题，而 SpaceX 解决它的过程也并不容易啊。下面咱们就一起来看看啊，当猎鹰九号起飞，一路向东飞越大西洋时，它会先将遥测数据和视频信号发送回它的起飞地，位于佛罗里达州的地面接收站。直到啊越飞越远，信号质量也越来越差时呢，便切换到了离它更近的海上无人平台上。哎，此时它俩之间的信号传输靠的是穿透力较强的 S 波段无线电来完成的。相比起其他无线电波段， S 波段更不容易受到天气和云层的影响，所以被广泛用在卫星、气象雷达和飞机通信这种需要穿透较厚大气的环境里。但是它也不是万能穿啊，当正常的大气被电离变成一堵厚厚的等离子体墙时，它就开始犯难了。而这种情况正是在快速落回到海上平台的猎鹰九号需要直面的。当将载荷冲出大气层，自己掉头返航时，猎鹰九号的速度呢将远远大于音速，大约是6500公里每小时。于是随着周围空气的密度越来越高，它与之摩擦的程度就越来越剧烈，这些空气分子被加热的程度呢也越加剧烈了，直到变成一层包裹在火箭底部的炙热的等离子体。这些等离子体啊会倾向于吸收而不是放过在它们之间穿行的无线电波了。于是猎鹰九号与海上平台之间的通信就要么满是马赛克，要么就完全断开了。哎，这怎么行啊？一是视频直播连接近平台都撑不到了，等于就是完全失去意义了嘛。二是更严重的啊，海上平台需要随时掌握火箭的方位、高度、速度等信息，才能够把自己稳在那儿等待火箭降落。哎，信号都断了，你说两个瞎子碰在一起的概率能有多少呢？而且碰撞的那一瞬间，相对速度还要得为零才行。所以 SpaceX 光是在解决这一个问题上呢，就下了不少的功夫。哎，他们在猎鹰九号上装着两个 S 波段无线电发射器，然后就不断的测试到底要放在哪儿才能更好的穿透等离子体的屏蔽啊。装在尾巴上，哎，肯定不成嘛，因为那儿的墙是最后的，完全就没有机会穿透啊。装在头顶上呢，哎，理论上行，因为这儿的墙最薄嘛，但是角度似乎就不是太好了。所以这个过程啊，一定是测试、复盘、修正、再测试、再复盘、再修正的一个反复很多次的过程了，直到找到一个最优解， SpaceX 才让我们看到了一个完全不会中断的火箭载入过程。好了，但问题就这么全部解决了吗？哎，事实上啊，火箭和海上平台之间的通信正常了，只是问题的一半，另一半是海上平台同远在美国大陆另一端的加州霍桑市的信号传输，因为那里才是视频真正被直播出去的地方，两者之间的距离长达5000公里。哎，看来只能靠卫星了。 SpaceX 呢也的确是这么做的，之前他使用一个定向天线将信号从海上平台发射到卫星。哎，这既要求强大的功率，也要求准确的瞄准，毕竟卫星这个目标丝毫也谈不上大嘛。于是问题就来了，当猎鹰九号逐渐接近海面，需要在最后关头减速停下时，它将再次打开至少一台强大的梅林引擎，从而造成巨大的震动，
哎，你说这个震动能不被传到海上平台吗？而平台这一震动，卫星天线也就震动起来了，原本瞄准卫星的信号就打偏了，于是信号中断，彩条出现，人们的欢呼变成抱怨，非要等到火箭听闻震动消失才能让人看个结果，这不爽嘛。所以这个硬伤 SpaceX 又靠什么来解决呢？幸好他们还有星链。虽然星链的初衷只在为偏远的地区提供高速连接的互联网，但事实证明啊，它在将直播大厅与海上平台连接起来也立下了奇功啊。这主要是在于以下这两个优势。首先，星链使用的天线呢，不是传统需要摇头的蝶形天线，而是没有任何移动部件的相控阵天线。相控阵的原理咱们以前讲过，它利用了电磁波相互干扰和叠加的特点来将电波指向不同的方向，于是实现了更精准的指向和更优良的抗震，同卫星之间的连接就变得更加稳定了。其次啊，星链卫星很多啊，使得天线可以无缝的在多个经过两地上空的卫星之间切换，要是第一个连接不上了，它就可以马上找到下一个，以此类推，就再也不会掉链子了。我们呢也就可以一路骑着火箭从大气层边缘完美的落到海上平台上了，希望很快呢能够骑上星舰啊。好了，这就是今天的内容，我是火箭叔，关注我，把不一样的科学知识讲给你听。